were sitting at the coffee table where you're reading Kierkegaard. Minutes later, you proceeded to say something that almost broke my heart. 感谢你们。Hello， 周末好。这个是老周姑妈自己做的披萨，很厉害吧？姑妈真的是烘焙达人哈，面包啊、披萨这种做的很好吃。简单的早餐。先给大家表演一个披萨拉丝。猪手套。为了做个吃播不容易。今天搞的是这个双拼的酱，我其实现在一点点都不饿。昨天晚上也吃了，就刚刚这么大的一张披萨嘛，而且是在10点多吃，吃完就碳水上头，然后一直睡到现在10点半，起床也一点点都不饿，但是就觉得还是该吃点早饭吧。这应该已经不算早饭了，就算是一个练前餐，因为我觉得我早上如果没有吃这种甜甜的东西，我会觉得我的一天不完整。给我整颗，好爽啊！拿小吧，准备吃饭。我今天还是点了外卖了。我刚刚纠结了快半个多小时吧，最后老周给我做了决定，还是点外卖吧。进了这家，点了一份墨西哥炒饭，蛮香的。猪排好小哦！我看那个外卖的时候就特别想吃它的猪肋排，所以就来试试看。但我觉得好像蛋白质不是特别够。这个是老周点的罗宋汤，他就特别喜欢吃这种酸不拉几的东西。酸儿辣女，你以后会生女儿。酸儿辣女。哦，不好意思，你以后会生。我没有吃饭，脑子转得不快。然后还点了一份塔扣，这个塔扣其实就是想当小食吃的，不指望它能补充啥，补充碳水。然后还有一份沙拉，这个沙拉我都不知道从哪儿来的，我们好像没有点沙拉。猪肋排实在太小了，小到让我失望。哦，2块2块，可以的，一人1块，还好。可以。其实我本来自己也腌了那个猪肋排，我想了半天，就不是特别想做饭。哦，京东买菜，我本来连蔬菜都买了，然后还是决定点外卖吧。猪肋排加蛋白，太甜了，太甜了。我要给猪肋排加点酱料，就是入口即化，会脱骨的那种。
我觉得这才这么吃超爽。你喜欢？酱料有点少，果然还是外卖好吃。其实每次 vlog 里面吃饭是我最喜欢的环节。来吃一下它这个墨西哥炒饭，料少了点，这是炒饭，然后还是有一点的，有海鲜，有香肠。刚刚是加了那种墨西哥辣椒粉，怎么说呢？就是那个炸里脊串，你知道吗？炸里脊串之后上面不是要撒点辣粉的嘛？就是那个粉。我觉得这碗饭让我觉得有一种不值钱的感觉。它加的那个辣椒粉真的感觉不咋值钱哦。好吧，好吧。原来有海鲜。它有贝壳的，它的料还是值点钱的。用不便宜的食材做了一碗安徽料理。是的。我觉得它上面如果加点芝士的话，会更好吃。我觉得跟墨西哥餐厅比较好。我就觉得它的那个猪肋排少了点，那个猪肋排应该一人一份，碳水吃饱，明天自己做饭。这个是一个汕尾的小吃，是淘宝上买的肉饺、菜果和米饺，吃了2个还蛮好吃的，主要是给老周做早餐很方便，嘿嘿。这个我也不用介绍了吧，蛋白粉面包布丁，我刚刚给它拿到冷冻室冷冻了10分钟，冰冰凉凉的一个状态，我觉得把它冰一下的口感真的会更好吃，就会偏近冰淇淋的感觉，咸甜早餐搭配。看这个就是因为我水会加的稍微多一点了，它下面还是湿湿软软的，又到冰箱里面冰了一下，就非常的像冰淇淋的质感。然后那个面包又吸饱了那个酱汁的味道。昨天点的那顿外卖，我觉得把自己给吃肿了，脸超级肿。闻鸡起舞。这个跟我之前练舞。哎，这个歌单是我喜欢的歌单。我说你听到这种歌怎么都不会动起来？对啊。These bitches don't like me. These bitches won't fight me. And doing shit just to spite me. I see them talking on the IG. Think you jealous, maybe high key. I got the juice, I got the high C. Do I care? Unlikely. You must have time on your hands, cause all that time you been hating. I know you mad that I'm famous, I know you mad that I made it. With all the time you been hating, you could've turned into something. Sometimes it works out for people, sometimes it really just doesn't. Don't do this shit to be famous, I do this shit cause I love it. I shot an arrow, said fuck it, I took a chance, came from nothing. You have to go for it, want it, you have to rise up above it. If you go unexpected, well girl, I think that you bugging. How you want what I have? You ain't working
talking yourself. That toxic energy shit ain't really good for your health. I think you need better goals, cause oh my god, you seem lost. You talking shit about my music, but what the fuck have you dropped? Now what the fuck have you done? Accolades you have none. Your lazy ways get you none. I'll go and pray for you, hun. Sugar, honey, iced tea. These bitches don't like me. These bitches won't fight me. And doing shit just to spite me. I see them talking on the IG. 这我给他，别给他啊！往下下，接着再省一下，先省一下啊！吃完你再再吃。对啊，那这你收回去。刚吃个面包，现在才有力气来做晚饭。前天晚上腌的猪肋排，昨天不是点了外卖的猪肋排嘛？今天正好想来对比一下别人做的跟我做的。 我自己觉得还是我做的好吃，用了老抽、生抽、料酒、豆瓣酱，还有一些代糖这样子做的。其实我每次做这些调料，完全看自己的心情哈，有啥放啥。想尝试一点新的味道，就会加一点其他的东西。好了，再把它们送到烤箱。 Minutes later, you proceeded to say something that almost broke my heart. You said, darling, I'm tired of living my routine life. There is so much in the world that I'd like to soak up with my 超级香，快香死了。酱汁超好吃。 昨天的外卖不是点了个炒饭嘛，然后今天的碳水打算也来做个炒饭，我要跟外卖的 PK 一下，因为昨天那个炒饭我觉得真的不行。让我来尝一下。 我觉得比昨天外卖的那个墨西哥炒饭好吃多了，真的好吃多了。吃晚饭啦，又烤了这个猪肋排哈，要跟昨天的那个外卖 PK 一下。再炒了一个炒饭，也是跟昨天的外卖 PK 一下，然后就随便搞了俩蔬菜。吃饭。做肋排请跟着我的食谱做好吗？还有那个梅花肉。 这才叫炒饭。昨天那种炒饭又贵又难吃。超爽。你那是条头排骨，是条尾排骨。条尾。 这块肯定超级好吃。肉都流下来。我是一个不爱吃肥肉的人，但是它这个油油的部分是好吃的那种，肥肉我是会觉得恶心的。但是它烤过之后，它会把大部分的脂肪给烤出来，然后剩下的油脂就是那种香的那种。你都喜欢把肉跟饭分开吃的那种。吃肉是吃肉，吸碳水是吸碳水。 假笑。刚下去买了个冰淇淋喝，因为感觉晚饭好像没有特别吃饱。周末了就应该来点甜食，然后顺便录一个正式的吃播哈。感谢大家给我这个机会，感谢你们。我本来想说是买那个梦龙的冰棍儿，还是买这种甜筒。我觉得我还是更喜欢吃这种甜筒形式。
曾经的梦想就是做这种吃很多很多甜食的吃播，但是我知道我没有那个本事，不是我胃口不够大，而是我真的会吃胖。吃甜食，吃这种冰淇淋会长肌肉就好了。那这样的话，人人都会很壮。你们又不爱吃甜食的，好尴尬，录了一半SD 卡满了，我现在只能换手机来录。最后一口的精华。